硕起家的椒麻大杂烩，来，新鲜版吗？多整懵了，新鲜版。新鲜版，你们买爱心版就够吃，你听我的，我不劝你们多买。这里边有贡菜，我最爱吃的三角果、鸭掌啊，完了鸡手啊，鸡胗，看见了吗？鸡脚筋，这是啥呀？这什么肠啊？这是鸭身上的肠吗？鸭肠啊，鸭肠比这粗啊，鸭肚。给我来一口，哎，哇，这鸭肚香了。酸甜口的啊，它里边给你带了一包辣椒油，能吃辣的你就搁，不能吃辣你就别搁，它就酸甜口。你要搁辣就酸甜辣口，把唯一的一个鸡爪吃了。还有，看大鸡胗，鸡胗我就不吃了，我有痛风，不让吃。一会儿留给二宝吃，二宝还等着呢。行，你说鸡胗呢？这个呀，他手等着呢。我一会儿再用它录一个。哎呀，再来三我。